各位买过超跑吗？也太大声！这个清屏空气检测仪放在那里好好的，今天忽然就这样了，就这个风扇就开始有救吗，老铁们？发出奇怪的声音，有救吗？在线等上网消息。查，大家的都这样。所有人说把这个底下的2个白点捅开，把屏幕顶起来，然后可以开始修。但我们嫌太麻烦，我们今天尝试一个尝试一全新的办法。个全新的方法修这台机器。好，这东西坏了，给加点润滑油。花生油干进去，我是没想到。看一点。这个人吃太饱了之后就会干这种事情。看一点啊。我们也发个帖子吧。这妈了个天才！你想怎么办？往里面灌花生油，老子真的是一天天干的啥事儿？你能不能拿个餐巾纸擦一下？那好歹吸油呢，糙米排油搁那儿。还好，这么奇迹的事。天！来了，就是能修好，我真笑死！我跟你讲，多喝点。你讲，来都来了。不是，他说不定已经好了，到那多死。花生油修电子产品，操！哎，他不炒了，还没开，还没开。我操！老子他妈服！老子是什么东西？哎，他真的一点都不响了。可能是坏了。你看他检测还正常吗？不正常。你看都挺好的呀，没啥问题。好人呢？有指数显示吗？不显示了。6 烧掉了，烧掉了。30天了。我都说烧掉了。老子服了。好生有。哎，这东京跟我的车引擎是有点像，该说不说的。温度传感器崩了，滴错地方，流到温度传感器里。听我一句劝，既然这样破罐子破摔，直接就开个 G 给他来一点，多来一点，反正都这样了，你又不插他个 4S，坏就坏了。没准油干了还能好。多新鲜，这能有好了？油怎么蒸发呀？铁凝固了。那么冬天的，那反正也会蒸发，多来一点。结束了。直接来这里可能是比较好的结局啊。基本都坏了。就剩个什么了？就剩 PM2.5了。二氧化碳可以。拉满二氧化碳死了我们就。因为排不出来就这样。现在就当时钟用了，这始终是联网的，没有什么别的用处。你不到位了，再来一次啊！多加一点，说不定就好了。换个思路。不存在。多加一点就是原始钟也坏了。失败，没有用。失败，结束。失败了。